好，同样是发生在台东太武乡上武村的村民，昨天下午还遇到了一阵怪风。下午接近3点的时候，一阵怪风袭来，风力宛如龙卷风。尽管历时短短2分钟，但是30间民宅，包括学校都被摧残。停在海巡安检所旁边的货车差点翻掉，还有港口旁的餐厅、铁皮屋顶和天花板都被吹走，变成了露天餐厅。港边的山板甚至是被强风卷上了岸。风太强了，就从飞了。下午3点多，突然刮起一阵强风，就看所有的桶子杂物倾巢而出，全都凌空腾起，往镜头的方向飞，连画面后方的货车都开始摇晃，甚至差一点就被吹翻了。后面的也有啊，可是后面的监视线要飞走了。瞬间吹起的强风只有短短1-2分钟，但风力实在强劲，安检所内乱成一团，连海巡车辆的挡风玻璃也碎裂。而同样遭到怪风吹袭的，还有这一间餐厅，铁皮屋顶不见了，天花板被风吹走了，当场变成露天餐厅。餐厅还有人在吃饭，就忽然间风一刮，然后屋顶整个掀起来，来不及，也来不及反应，就倒了，这辈子也都倒了。几年来说，可能今天是第一次吧。好好的一间餐厅变成重灾区，所有物品都被强风扫到地上，员工走来走去，忙着清理残局。陆地上出现灾情，港边也同样凄惨。好端端停在港口的渔船，狂风一吹，全成了游乐园里的海盗船，不断摇来又晃去。啊，那在船那边干呢？行啦。在边干嘞，啊，龙卷风啊！是啊，你在船哪嘞？啊，你船哪嘞？比较远啊，拢摆落啊。我，所以有可能是在因为地势或者是建筑物的关系，然后让那个本来就很强的风，然后忽然进到那个可能是狭窄或者是比较狭窄的地方，然后那风势变更大。整天下来，台东大武乡平均风势6级，瞬间最大阵风达到9级。看看民宿看板，整个被吹倒在地，门口的盆栽东倒西歪，谁也没想到，光是台风外围环流的影响就一片狼藉。民视新闻李玉翰台东采访报道。